因为大风天气或者是突发情况对那个光伏组件有一定的损坏，所以我们要定期进行一个检修。搞这个钢铁冶金的这个专业的人都知道啊，高炉里面呢原来是看不见、摸不到。人们传统的把这个高炉的这个操作工啊，都叫做号脉，那就完全是靠自己的感觉呀、判断呢。这就看那个当时的这些高炉操作工的个人的专业水平的水平高低，来判断这个炉内是否正常啊，各方面误差很大。但是现在你看，通过全息的展现、全面数字化的控制，整个炉内的情况啊一目了然。通过这套系统上来之后，我们1吨铁的成本降低10元，数字化给企业啊带来了实实在在的经济效益和社会效益。我们这一年的技术研发的投入，每年以20%速度增长啊，每年几个亿的往这搞产品研发投入，那么企业的压力还是很大的。但是我们认为，如果不走这条道路啊，如果不走这种绿色化、高端化、智能化的道路，你势必会被市场所淘汰。